另外也要来跟牛议员继续来讨论，是桃园最近频频上新闻版面呢。从美孚仓储大火案的这个600万的罚款被撤掉啊，结果啊，却因为证据不足等等法条引用错误，引发了很多的民怨。时任市长是郑文灿嘛？好，对这样的一个反击呢，说是恶意扣帽子。不过另外呢，民进党籍的议员余信宪，他之前批评张市府的这个尸位素餐愧对人民，结果被法务局长拍桌子好呛回去了。好，不过这位议员他自己现在被起底4年的时间，居然只提过一次案呢，哇，其他时间不知道在干嘛。这一连串的事件哈，您刚好也是桃园市议员，要跟这个牛议员来请教，你怎么看这两任的市府的表现？还有呢，这个呢自己被踢爆哈，这个4年结果只提了一次案的议员哈，反被呛的一个状况，您怎么看？这个我想张市府现在在处理的问题，就是在收前朝的烂摊子了。这个我觉得是大家要把话讲清楚，因为郑文灿时代执政的风格大家都清楚嘛，这个大傻逼乱补助，对不对？这个开工剪彩办一大堆，然后建筑工程的品质反而都没有顾好，那也在他任内发生了非常多大火跟公害的这样子的一个案件。这些东西如果没有把事情梳理清楚，把账算清楚的时候，会变成说，哎，爽都你郑文灿在爽啊，而善后。然后甚至是说要付出很多代价，要做体制上的一些调整，是张善政在得罪民众，这就是郑文灿留给桃园的大礼包嘛，大密宝。那我们做议员本来就有责任把话讲清楚，所以我们当然一路追踪美孚大火的案子嘛。这个案子如果是法不完备啊，如果是法不完备，你当初桃园市政府就不应该开罚，就不应该开罚，因为空屋法确实没有规范大火一定造成公害，一定要赔偿。法不完备的时候，你当初说重罚600万，你就是诈骗集团嘛？因为你想用说我已经重罚了，表示我有处理这件事，但你都没有跟大家讲法律上背后可能会有漏洞会被钻。结果你看一跨界，这个厂商就钻到漏洞，罚单就被撤销，你也不跟大家讲，你不是诈骗集团，你是什么？那如果说是法是完备的，但是你罚不到，那你郑文灿市府任内的环保局长在干什么？你郑文灿市长对于法的那个基本知识是干嘛？整个桃园市政府竟然没有办法援引正确的法条去做开罚，然后让这笔罚单能够顺利的来入账。那你桃园市政府过去的前朝不是废物是什么？所以不管是你是诈骗集团，或者是你是废物，不管怎样，你就是其中之一嘛。那没关系嘛。那张市长现在要善后嘛？美孚大火我们在提质询的时候，我们就讲非常清楚，我们要成立专案小组。专案小组重新去彻查、去复盘这整个过程，并且提出完整的检讨报告跟改善方案，这一点张善政市府就答应了。你看他还没有很多机会去大这个施展拳脚的时候，都要先收这些前朝的烂摊子，这个就是很辛苦的事。但我们很认可，然后我们也希望这件事情会尽快的水落石出，有一个好的方案。哦，那是美孚案的部分。那另外一个是这个最近议会的一个冲突了，这个。其实两边都有一些理亏的地方了。这余议员比较不 OK 的地方是，他你要质询 OK， 但是援引的东西不是好的嘛？就是说，你如果明确的举出了一些例子，就是说啊，这个政府说得到做不到，政策跳票以及等等，然后你要骂他尸位素餐，大家就认，对不对？就像我要骂郑文灿诈骗集团，我一定有明确的事证，你骗大家可以开罚，其实罚不到，那大家没什么好说嘛。可是他举的例子是说，因为你的工作报告跟前朝长得很像，然后他说这是抄袭，所以你们尸位素餐。我觉得这个问没有问在问题的核心上，因为张市府现在是市府的交接期，张市府这一本预算都还是郑文灿时代编的，所以他的延续性本来就很明显，延续性明显的时候，工作内容怎么会不像呢？再来，很多市府的事务叫 daily job， 就是例行性事务。就像警察每天都要去抓毒品，对不对？这个交通安全每天都应该要改善一样。那你说这个工作报告会不会长得一样？我告诉你，它就是长得一样，不管谁执政，它都长得一样。所以你忽略了这些点，然后你去用，因为很像，所以你讲它是抄袭，这个完全不伦不类。所以说，我能理解为什么张市府在反应上会这么强烈，会这么生气。但反过来来讲，就是法务局长直接拍桌子骂议员，这个也是不对的，因为我们当议员，我们是民意代表，我们的质询时间应该要被保障。你看，我们都讲说不能这个苏贞昌这样很没水准，那我们的官员，我们也应该要约束自己的官员，不要变成这样。所以我想张市长在现场就跟我们的邱医生议长都做了很合理的调度。邱医生议长第一时间就说，你这样是不尊重议会的行为，所以请法务局长立刻离开议事堂。那张善政市长把话讲得非常清楚，第一，他说
公务员绝不接受尸位素餐这样子污蔑的指控，你这个质询完全不合理。他把立场踩得非常好，但第二个，他也为法务局长这种不尊重议会的行为，他第一时间做了道歉。所以我觉得张任市长在这个地方的处理还算是蛮得意的。那至于议员的表现，其实就让大家来公平啊，不管是提案的数量、质询的数量、问政的品质、服务的品质，这些都是这个基础民意考验民意代表的各项评分指标。那我想到了最后，大家会做出什么样的决定？每一次的投票其实就是议员的这个面试嘛，就等于议员的这个期中考一样，会不会过关？人民会给大家答案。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，这个你只要加上一瓢，味道马上升级。它蛋白质是鸡肉啊，是牛肉还有虾的三倍，更是呢矿物质远高于鱼翅啦、燕窝之上。赶快上快点购，输入我的推荐代码 CTI 627就可以享有折扣优惠哦。